的房间了。卧室。卧室的很好，卧室。他现在完全进不去。没有困扰了。一早回家，屋主潘先生无助又无奈，因为住了三十几年的家变成这副模样。目前整个客厅都已经是散落掉落下来，天花板以及整个是积水相当严重，就是因为他们的天花板是在昨天大约清晨六点钟左右的时候被吹飞，铁皮屋顶被吹掀破了个大洞，天花板坍了下来，支撑木条断裂四散，家具电器都被淋湿泡水，房间门变形打不开，里面的床垫衣服全湿透，家已经不像家了。凌晨六点半把这个通通掀掉了。潘先生回忆起来还余悸犹存，五号清晨六点左右，狂风侵袭，天花板先掉了下来，接着屋顶就不见了。他跟太太两人赶紧逃离，现在只能借住亲戚家。很可怕，很可怕的这里，哦，真的。历史以来真的在这里住了三十几年的。屏东县满洲乡多处房屋损毁，看看这一处民宅屋檐已经破了好几处，阿嬷看到心爱的家园被台风狂扫，心有余悸。另外有公庙遭到波及，庙方相当无奈。哎呀，那个龙邦啊，那个拢落去，一直掀，一直哭。台风小犬五号狂扫满洲乡，最大阵风吹起十七级，而居民面对残破不堪的家园，只能等待风雨之后努力重建，只不过恐怕还要花上不少时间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